哦，八解六通啊，心地印。那或许呢，为了哦这个八解啊，哦今天特地呢又带一张来。各位有没有手上有没有一张新的？有。哦，那个呢就是八解，哦八解脱啦。那八解脱哦也叫做八背舍，就是哦我们把它放到背后，它把它舍掉，嘿，就是凡尘的一些障碍啦。我们都把它呢，哦，这个放到背后，啊，把它舍掉，不要它了，哦，啊，这样呢就可以啊成就了，哦，所以呢，或者又把，哦，因为只有光讲啊，不太容易哦了解，所以又把它印了，因为之前哦，很久之前就有写这个讲义下来，所以把它带下来哦，印给大家看，哦，啊，所以我们了解呢这个哦八解脱啊。哦，各位前贤以前有没有听过？没有，都没有听过哈。哎，这个是一个哈佛教的基础修哦，那个修持的功夫啦，基础的、基本的哈，要修的基本的功夫啦，哦，基本的哈那一些功夫。啊，所以呢，我们哦了解到啊，哦一般呢啊，我们呢。啊，都没有哦，详细的哦，进入啊，要怎么样来修持？那么这个八倍舍啊，哦，也叫做八解脱，哦，所以开始修的时候呢，哎，就是修哦，内有这个色想，然后呢，观外色啊，解脱，哦，就是呢，不破坏、啊、内外色。内外哈、哦，这个色啊都不破坏，不灭呢色相哦，我们色相呢啊都不灭。以这个不净观内身，就是呢我们哈、哦、来观呢我们自己的内身呐、啊，哎都充满的哈、哦、哎那个不净，就是误会加垃圾，我们的哦身体肉身呢哦非常的啊这个说啊不干净。哦，不清净。那么以这个净啊来观外色，哦，以不净来观我们内身，以净呢来观外色。那么先呢，哦，观外色啊，清净，把这个哦外面的形象，哦，都能够观清净。先把心呢能够调柔，哦，调得很柔和，哦，那么观这功夫啊。还没有增长的时候啊，哎，那个色就不要观的很多，就观哦一点点那个色形象哦，观少一点，哦，观少一点的话呢，心就比较容易啊收摄回来，哦，所以要先观少色，等到呢我们那个观哦已经呢成熟了以后啊，哎，观多的外色哈、哦、也无妨，哦，也就没有关系了，哦。那么又呢观我们内色，就是我们哦内身身体里面哦自身呢就种种啊哦不净，那么细心哎就是把心哦绑住来观观我们内心，哦这个时候啊哎看到我们这个身体啊哎这时时刻刻呢都产生哦哎那个九孔长流啊哎我们脸部有七孔，大小便哦加两孔就九哦九孔啊，都是哦种种不干净啊。那么关了以后啊，就会生厌，就是对自己的哈、哦、那一种身体呀、啊、哦不会迷恋。所以哈、哦、各位前贤，为什么哈、哦、他们印度啊那一些菩萨可以哈、哦、对这个外色啊都那么容易的哦，就是呢透彻的哦能够呢知道。哦，那个不净，就是他们有一个特殊的地方啊，哎，就是人死了以后啊，哦，有一个地方叫做哦那个尸里尸体的哈、哦，就是把那个死掉的人哦没有埋葬啊，他拖到野外哈、哦、给那个野兽吃，就是布施哈、哦、给那个野兽哦去吃人的身体。啊，那因为哈、哦、有这一个地方，啊，所以在印度呢修菩萨道的人哈、哦，就去那个地方来观看，
观看呢我们人呐、啊、哦死亡了以后，然后哦经过一个礼拜怎么变化，到第二个礼拜又怎么变化，第三个礼拜又怎么变化，有实际的哦去观看，而且哦就是很多了哦，只要有人死掉啊，都会把尸体哦拖到那里哦去给野兽吃。所以他们看的机会很多，一个礼拜哈、哦，我们大概都会开始膨胀。我们那个死掉以后啊，尸体啊开始膨胀，到第二个礼拜哈、哦，就会整个啊，哦，崩破了，血水啊流出来，哦，第二个礼拜哈、哦、就已经啊，拢，嘿拢，马拢紧个吼，碰多团劈破，啊，血水就拢流出来。然后到第三个礼拜、哦、开始生虫，我们那个肉嘿生糖、哦、到第四个礼拜啊，嘿糖都在吃吧，吃我们身上的肉了，啊到、哦、到第五个礼拜哦，嘿把龙就吃了了，啊剩哦剩骨头，然后因为又在野外、哦、有风吹有露晒、哦、有雨淋。所以很快、哦、那个骨头啊又风化，风化以后啊，风一吹啊，它就散了，它就不见了。它去哪里了？因为有实际的、哦、这样去观察，不像我们、哦哦、在东方要观这个白骨观啊，不是很多、哦、这个年轻的这个修道人都很、哦、对女色还是很、哦、迷恋的时候啊，就叫他观那个白骨观，就是、哦、这个带粉骷髅、哎、要观、哦、那个女性就是、哦、带粉、哦、磨了一层粉，然后、哦、就是骷髅，可是、哦、那个是用想象的啦，不像、哦、印度他们是实际啊去观，他实际去观、哦、各位前假如说我们去看了、哦、一段时间以后、啊、是不是印象都很强烈，印象很强烈的时候、啊、对人体、啊、会不会迷恋，会不会，我们不要去看了、啊、我们光听就已经、哦、嘿就产生厌恶了，对不对，哦，拢躺在吃那五礼拜的时候、啊、起空万虫窝，都是虫在、哦、吃肉，所以、哦、我们要了解这个、哦、这个人体啊，就是这么的、哦、天地的物质，所有风土众缘际会借我们用的，所以我们一定要借假修真、哦、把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啊、修正出来、哦、这个才是重要的，身体都要还给天地的、哦、那个都是假的，所以我们呢、哦、对身体、啊、已经产生了、哦、那个厌恶的时候、啊哦、那个瘾怒痴、啊、就很薄很薄了啦，真薄啊，都没有了，瘾、哦、怒痴都没去了、哦、那么极致、啊哦、这个坚悟、哦、这个我、为无目，就是、哦、认为自己、啊哦、没有眼睛，那么此生如此啊、哦、如何呢，云何会生早，为什么会、哦、迷恋了、啊、这个身体，所以啊那个摄、哦、收摄我们的心啊会失观、哦、然后呢我们就、哦、可以啊让脑筋啊清醒，辞去、哦、这个、哦、皮肉血水、哦、这一些呢都全部去掉了、哦、然后底下呢这个底下这个修、哦、修止方法、哦、是在那个、哦、大藏经里面呢、哦、把它摘录出来、哦、就是呢我们皮肉血髓除掉以后、啊、就剩下白骨、哦、然后这个时候又细心呢来关照这个古人心呢，假如说慈善了以后、啊、又把它收拾回来、哦、要来、哦、一直、啊、关照这个古人、哦、身色、哦、心把那个哦、心都摄回来收摄回来、哦、那个见到呢这个白骨啊、哦、会流光、哦、白骨啊会发光，那么能照啊、哦、内外的
哦，这个织物内外物呢，哦，都可以照，那个白骨的光哦，可以照内外之物。然后呢，古人呐、啊，哦，善昧，哦，这个呢，但啊，这个光，这个哦，见到呢骨的光。那么其外呢，这个净洁色相，哦，哎，这个肉金刚呢真知，哎，金银的宝物啊。哦，若这个清净定，哎，若水，若无烟的哦心，哦净洁火，若清风哦无尘，哦没有这个啊灰尘，所以呢，我们今天坐车下来啊，整个哦这个外面都灰蒙蒙一片，哎，都是哦那个灰尘啊冲晒啊整个空间。或者说下一阵雨、哦、把那一些灰尘、啊、都沉淀、哦、到地上以后、啊、天、哦、就会清，可是、哦、好像好久没有下雨了，我们南部啊很久没有下雨了、哦、不像或者在基隆、哦、跟这边是相反的、啊、要见到好天气是很难，我们这边是要见到雨天很难、哦，哎，是两个极端呐、啊，把那些雨刷一刮来家的好啊。哎，我们那边雨真的太多了，时常在下雨。哎，所以呢，我们在观照哦，青色呢如山，黄色呢哦如金，然后红色、啊、如火，白色呢如雪。哦，我们这样观的话呢，哎，外色就清净了。哦，那么。起视呢啊，这个相呢见观，哦，所以这样呢，哦，细心呢随视啊，哎，在知色，看见拢个看个拢真清净，哦，那么各有清净的光耀，那么这个时候我们修行的人，哦，观照的人啊，哎，这个受喜乐啊，会遍满哦整个呢这个身中。哦，这是第一个呢，哦，就是内有色想，然后呢观外色解脱，因为是讲第一个，所以会讲详细一点。那么底下呢第二个哈、哦，就是呢啊那个内已经没有色想了，然后观外色解脱，哦内啊哦没有色相，然后观呢外面的境相，哦大致的那个哦所观的方法。跟上面所讲的、哦哦、都有一点相似。那么第三个呢，就是已经净解脱身作证即止住，就是、哦、已经呢有成效呈现了，然后呢我们身体呢、哦、自己本身、啊哦、有经历过、哦、那么再下来、哦、这个、接着呢、啊、就是空无边处解脱、哦，第五个呢，事无边处解脱；第六个呢，无所有处解脱；哦，第七个呢，非想非非想处解脱；哦，第八个呢，灭受想定啊，哦，身作证即足住。哎，所以这个哈、哦、都是已经啊功夫哦呈现哦，所以这个叫八解脱。哦，那因为呢，我们要了解说。这个是一个、哦、修持的一个过程，修持功夫啊、哦、这个过程，所以特地呢把这个八解脱、哦哎、这个稍微啊让我们这个了解、哦、不然呢那个永嘉大师啊、哦、玄觉禅师呢他只有讲、哦、那个八解啊六通心地印，就因为两个字啊八解、哦、八解脱，那或者说我们假如说没有、哦、写下这一章的话，那么对于那两个字啊八解脱可以说、哦、很陌生啦、啊、那现在呢虽然也不是很透彻，不过已经有一点概念的，有没有、哎、就是有一点概念说、哎、这个是修持的过程、哦、我们呢要这样做才呢容易啊进入、哦、清净的境地、哦、所以那个八解，那么六通呢，这个六通我们倒是比较常听到了、哦、那个天眼、天耳、神足、哦、然后宿命、他心、哦、然后呢、
哦那个路径，最后一个那个路径啊，就是最困难哦。这个外道只有五通啊，要六通呢，就是成佛了。路径通啊，就是成佛了哦。所以八解六通啊，心地印，从我们的心地啊来印证哦，能够印证啊八解通跟六神通哦，我们全部都有。哦，所以各位浅浅，只要肯用心哈，能够呢万年放下，一念都不生，然后一段时间呐，我们那个般若妙智慧会产生。那般若妙智慧产生以后啊，我们哈那个佛性的功能作用啊，它会很灵敏。那很灵敏哦，呈现在我们生活之中呢，就是第六感特别敏锐了。哦，会呢啊，还没有到的事情哦。会自己预先知道，甚至于我们在走路要走哪一边啊，遇到那个分岔路的时候啊，要走哪一边啊，佛性也会告诉我们。我们听佛性的话呢就很顺遂啦，不听的话就会有挫折，那个就是已经呈现了佛性的功能作用。那我们到达最后啊，都会有具备那个六种神通啊，我们不要去追求，追求神通我们目标会变成不正确啊，不正确追求来的神通它会消失啊，我们追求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呀，它会具备六种神通长远都在。所以呢，我们就是要了解那个八解脱六种神通啊。从我们心地印证，全部呢都有。